难得在香港街上会有如此迷你的日式餐厅，这里是原味寿司刺身专门店，只有简单的招牌和五人的长吧台座位，一不小心就会客满，不想排队也无妨。原味寿司有外卖服务，看着吧台内的师傅熟练地捏着寿司，同时不忘笑容可掬招呼客人，快点一份鲑鱼生鱼片，油脂纹理分明，或是炙烧鲑鱼皮寿司，连皮带鱼肉烧得香软，充满胶质口感，喝着入座时就奉上的热选米茶，带有淡淡米香，回甘暖胃，带给你看似随性却绝对不简单的寿司新体验。